我最近发现这块包菜地这里，这种白蝴蝶是真的多。这回其实都还算少的了，但是就是没有其他颜色的，很奇怪。现在要准备松土啊，到时摘那个红薯了。今天把这里搞一下，这周围不然全是杂草了。这杂草长得太快了，等会把这一片搞完，这里其实都差不多搞完了。把这里一点点杂草弄完，准备回去吃饭了。今天天气依然比较热，所以现在是只搞这么多。去看一下白手套在哪里，准备给它喂中餐了。今天把它放出来，让它自己去啊。嘿，正在这个地方睡觉，让我来吓它。哎，我还准备吓它，它闻到气味，它闻到气味了。哎呀，狗东西，啊，这里，这里，喂，哎，你个憨憨，直接一脚就踩进去了。这里还有鸡贼虎视眈眈，还有小叶。这边的岩石擦不干净，都不是岩石，这还眼泪水干掉。哎，你这个鸡贼！妈的，一点都不怕。喂完狗子，喂下兔子，又准备去放羊了。那下次还是得拿卫生纸沾一些水，然后给它擦，因为手擦不干净。兔几上午我放的这些鱼草，那些杆杆，它真的是基本上都不吃。咱们先翻点这个叶子，看一下。
像不太喜欢吃，那还是给它弄莴笋吧。莴笋果然喜欢吃一些。你我可是不敢说嘞。我不知现在成了。一直在吃莴笋。傻狗子，傻成什么样了？敢怒不敢言。今天把羊又赶到上面来了，但是另外那3只，因为放出来的时候被我爸吓了一下，然后他们掉队了，一直没跟上来。不然平时的话，他们虽然不会跟得很紧，但是也会隔着一段距离，然后慢慢的跟上来。今天一直都没上来，等会再去看一下吧。那3只羊倒是不会乱跑，因为羊生地不熟。大咩的吃播。大咩好像来了小羊崽了，只是看着像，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吧？因为他每次没出门之前，他的肚子都挺大的。还有小咩，还有一只小咩在这里。他们自己找上来了。哎呀，挺好！我靠，他现在要我去下面把他们叫上来或者赶上来的，挺好。这下面还这么多，让他们吃掉一些才行。少的地方我都懒得赶他们去，再让他们把这些找了各种荆棘、各种沼泽的地方，然后连路都不好走了的。尤其像这种下面我们还有种了东西的，就要把周边的吃掉一些，不然这里面啊有一些什么，反正一些老鼠啊，然后或者还有其他的一些野生动物，就会去糟蹋这些菜地里面的东西，吃完了的话就会少很多。这下我就可以下去搞其他事情了。然后刚刚现在不是有听到这个砍树声音吗？我大伯他就在搬树，他还需要一些树，然后等回去帮他搞一下事情，搞完然后到时候牵狗子上来遛一遛。阿妹，这傻狗子已经开始嘤了。本来准备就是开始说的帮我大伯做一下事，然后就去把狗子牵到跟羊一起去的嘛。但是后面羊自己回来了，快4点的时候，然后在一个
哎呀，刚帮我大伯搞完事情，就开始下雨。安静。你等一下，你等一下，你等一下，行不行？我操！等一下。这个锁面怎么搞成这样呢？穿个拖鞋溜他，跟不上他，我靠！走这边，这边。这边，右边。跟以前画画的这个完全不一样，他是张开嘴巴在那里哈气，但是画画是，那是真的跟狩猎一样。不过他有一点比较好的，就是除了性格之外，有一点比较好的，就是他会自己跳到鱼塘里面去洗澡。就那天带他出去嘛，在那个下面放羊的那一次，我开始牵着他到那个鱼塘旁边的那个石头上面，我还以为他是去喝水的，结果他扑通一下就直接跳进去了，惊呆我了。当然那天也是因为比较热。好的，今天还早，5点多，这个天空还不算特别暗，就牵着它再往上面走一走，顺便看一下上面人家的葡萄长得怎么样了。要是如果需要买葡萄的话，我就直接到这上面去买，现摘的这种葡萄买了会好吃一点。